一般像我是芒果的做法，它既然够没有鬼香，又没有铁花，我觉得变成这个螺旋状就非常重要。因为一般上来这一个从螺旋进来，芒果它进到来的时候呢，我们这边还有另外一个螺旋状，这个螺旋状呢就是把这个尾翼通向楼上的进出口楼梯，把它关了上来。每天晚上只要顾客在启动保安系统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关上来。早上的时候睡醒的时候，它自动会开始响起。